summer left me longing for the winter. Summer makes me wanna go home, 'cause home is where the heart is. Home is where the heart is. And home for me's wherever you are. Home is where my heart is. Home is where the heart is. 嗨，早上好呀。现在是星期四早上8点多，我们两个现身蒙特利尔。昨天我们是下班，星期三的下午，5点下班，然后开车来的蒙特利尔。到的时候都已经12点了。我们这一次的旅行非常的突然，是星期二定了行程，请了假，然后星期三下班就出发了，就是因为吴瑞他们公司突然说放一周假。然后我们周一还是长周末不上班，我就周二的时候问了老板请假，然后星期三下班就出发了。我们只是这次在蒙特利尔住一个晚上，然后我们今天就要开车到魁北克城，然后我们会去到夏洛瓦地区。本来今天是要先去夏洛瓦的，但是我看了一下天气，那边好像要下雨，所以就改一下行程，今天先去国家公园。现在早上8点多的蒙特利尔已经车水马龙的，我们这次住在downtown嘛，然后也不知道多伦多的downtown早上有多么的繁忙，反正这里看起来还挺繁忙的。太好笑了，我们不想吃麦当劳那种普通的，然后来吃这个，这个要10块可能。我们这样子一套，再加上他这样子的一个可颂，加一个咖啡，我们这样子就30块了，还加了税跟小费。National Park 里面了，这个 National Park 叫 Jack Cartier， 英文读 Jack Cartier。然后这个 trail 我们打算走的这个，然后我们打算走的这个 trail 叫 Lip Hon。刚在这里折腾我的 GoPro， 搞了好半天也没有搞好我的支架。我们今天本来没有要来爬这个山的，没有要来走这个 trail 的，是因为我想去的那个夏洛瓦地区显示要下雨，我们就临时调换了一下今天跟明天的行程，今天来 National Park， 结果刚刚打了好几下雷，不过预报上面倒是到现在还没有显示要下雨。我的汗，哦，救命！哦，后面有人了。我们这一路上来可能只遇到了3-4个人吧。是今天周三，然后又9月了，确实人不多。到山顶了，一共用49分钟，还挺快的。然后高度的话是220米，从这个下面爬上来。现在一直超级大风，感觉旁边对面已经在下雨了，但是我看天气预报显示没有雨，所以我们就一直走上来了。但是风声还是挺大挺恐怖的。它应该是那个雪地的 hiking shoes， 就是在雪地里面走的登山鞋。因为我们之前看一个日本的 vlogger， 他爬雪山就是穿这个，但是这个真的看起来很像风火轮呀。我们走完这个 trail 回到车上了，这个 trail 全程5.8-5.9公里，嗯，还行，有一点挑战，因为它很多地方非常的窄，就在石头缝里面走，然后也有上山的时候也有比较陡的地方，然后我们全程都还挺赶的，因为一直有打雷的声音，然后刮挺大的风，感觉随时要下雨，但是我们现在下来了，也没下雨，太阳不是很大。我们现在从 National Park 出来了，现在走到魁北克城，
然后去古城里面转一转。我们的这次旅游没有什么计划，然后景点安排也还蛮随机的，就看哪里天气晴我们就去哪里了。对，我们可能这三天晚上都会在魁北克城，因为今天其实是没有计划的来的，因为我想去的那个夏洛瓦地区下雨嘛，然后明天后天我又订了在魁北克城的餐厅，然后位置都订好了，如果不去的话还会罚钱，所以我们一下子在魁北克城的时间变得多了很多。之前就听说这个老魁北克旧魁北克城特别特别小，然后感受到了，因为我们走着走着就路过了明天订好的餐厅。我们往前走了20米，然后就到了我订的后天吃的那家餐厅，在这儿。我们现在来了 Bistro 1640这家餐厅，算是爆一个冷门，因为这家餐厅我之前也在 Google 上面搜过，然后想要定位定不到，最早的要定到9月13号，现在是9月7号。我们刚刚从那个炮台那边走回来的时候，然后就在找那个餐厅可以吃，看到这人并不是很多，就走进来想说问一问吧，爆冷门，就里面很空。这家餐厅挺好吃的，但是它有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它分量好小啊，我们都吃不饱，感觉比我们在欧洲吃饭的那个饭量还小。它那个就一点点牛肉，我这个面也非常少，我给了它一点之后，我这就没剩两口。我们从刚刚那个 Bistro 1640出来了，刚刚等他买单还等了好久，吴瑞说他再不来帮我们买单他都饿了，等饿了，实在是没吃饱，我们现在要寻觅第二家接着吃。我又是在网上看到然后没有订到的餐厅，这一家就比较像个 bar， 它就是有进口啊，然后有 poutine 啊，就是吃的稍微便宜一点的一个东西，希望它分量比较大吧。点了一个法国这个 French onion soup， 然后他点了一个青口饭。今天晚上人均消费多少钱？70-80吧。这是面包哎。他的这一份海鲜饭有青口，然后一个鸡腿，还有一些香肠。现在是星期五的早上，我们现在在 Curbside 等我们的麦当劳，然后我们今天就是顺着这个138号公路一直往东北方向走，我把我想要去的地方全都标记了，因为这一次功课就做的比较着急嘛，然后因为都是小镇，走走看看漂亮的地方就下来飞一下航拍啊，拍拍照啊，然后小镇走一走啊，海边走一走，因为魁北克这个边上它其实一直都是绕着这个峡谷，然后往上这边就是外海，所以希望水是比较蓝的，然后可以飞一下航拍吧。然后走到最远的点，距离这儿开车要2个多小时。我订了下午6点在魁北克城吃饭，然后那个餐厅，如果你不是按时到或者你没有去的话，要一个人罚款20块。所以我们要6点钟之前赶回魁北克城。你看，突然那边又是晴天。我们现在已经开到这个夏洛瓦地区了，这个地方天气太奇怪了，就我们刚刚停车的那个 Marine Museum， 我们停在那的时候是超级晴天蓝天，然后往前开了1分钟就又到了很雾的地方，然后现在爬了一点山到坡上面又是大晴天。虽然这个地方今天是显示晴天，但是完全跟这个离水的距离有关，现在我们离水比较近了之后突然就全是雾了。我们现在到了一个海边，晴天的时候应该是长成这个样子，很漂亮。明明看天气预报是晴天，但是来到海边雾真的超大，我现在这片海就长成这样，就是灰蒙蒙的，啥也看不到。Resident of a mansion with halls I'd never mention,
that I don't think I've ever seen. Skeletons in the closet with shirts I haven't worn yet and clothes I've worn since I was 17. Close the door and bolt it shut, 'cause you're the only one I trust. What can I do to help you feel the same for me? Hey, 我们现在来到了一个 canyon， 这个 canyon 叫 Canyon Saint Anne， 其实就在我们酒店附近，然后在魁北克城开出来，大概是40分钟的样子。这个 canyon 是需要收门票的，然后我们买了可以坐这个 air canyon 的门票，就是可以从峡谷一端飞过去另一端，这样子的话是25块钱。然后我就去把我的 camera 换成用 GoPro 来拍，感觉会稳一点，安全一点。然后他拿了一个绑在头上，好专业，你这好像要搞那种地质工程的什么探测啊。桥底下的缝有点大呀，看着我有点害怕。桥也些许有一些刺激，虽然它离下面的水很近，但是它是透明的底，我能看见下面，就有点恐怖了。我们现在这个 canyon 的 hike 走完了，走了一圈，然后就准备做这个 air canyon， 它是滑索，从这边滑过去，然后又从这边滑回来。刚刚那个工作人员说，一边是40公里每小时，一边是50，应该还行了。他说比较平缓了，比在温哥华的那个差得多，所以没有什么好害怕的。我们前面的一对老夫妻说太快了，啥都看不见。And then the side, okay. So where are you coming from? Toronto. All right, okay. The road was not too hard, not too busy on the road? It was okay. Yeah, it was fine. Okay. Yeah, it was. Can you just lift a little bit this? Yes, thank you. And yeah, you come Wednesday? Yeah. All right. Is it gonna be backwards? Yes. Oh. Oh. 你可以不要那么紧张。All right, ready? Yep. Yeah. Enjoy the beautiful view. Thank you, dude. You too. Thanks. 我们做完这个 Air Canyon 了，它其实
它的恐怖的点不是它的速度，也不是它往下冲，是它一开始是往后倒着，然后倒到一个顶端，然后你等着，就真的很像过山车那种感觉，也是往后的过山车。Oh my god！ 它倒到那个峡谷的顶上的时候还是挺恐怖的，底下好高的。对，这其实就是因为刚刚那个人说最快是40跟50，我就觉得哎还行，但是是真的挺高的。哎呀，我的天！而且它那个椅子是那种硬的，你也没有地方扶，你的前面就是一个安全带，完全没有地方可以让你抓一下什么的，我都想要抓后面，然后我又怕我的手会卡在哪里，天，还是有那么一丢紧张。我们现在逛完这个 Canyon Saint Anne 这个景点了，超推荐，如果你来魁北克城的话，离魁北克城开车大概40分钟的样子。今天已经是星期五了，现在是星期五的晚上，就可以明显感觉到古城的人变多了。我们现在到餐厅了，现在差不多6点，我们订了6点的位置，然后吃的是这一家麻布什。我看了一下它的 menu， 有比较有特色，它有一个叫 rabbit wings， 它叫的名字是兔子翅膀，其实是兔腿肉。还有一个比较有特色的就是鹿肉，然后生吃。我还在 menu 上看到两个很搞笑的，它叫 hunt of the day， 感觉就是打猎，打到什么吃什么。还有一个这个叫 homemade poutine， 也是 topping 是 of the day， 就是今天看有什么食材吃什么吧。然后这家餐厅就是要定位的，我们当时是星期三的时候定了今天的位置，刚好就只有6点这一个了。这个我们点的是鹿肉的生肉，是想点兔腿的，但是兔子腿今天卖完了。我点了一个 poutine of the day， 它今天是真像肥牛一样。他点的这个是一个派。这里好像欧洲的那种每个城市都有一个的中心 market， 都很像假的小房子一样。这边就确实是假的了，因为这是一幅画，这是一面墙。哎，我们回到酒店了，这个是我们酒店的楼，这停车场超大的一个停车场，全停满了。我们今天居然都停到这边来了，走了好远。今天是星期五的晚上，真的好多人，我们昨天来的时候就没几辆车，我还在想在这么偏的一个公路边建这么大一个酒店应该都没人住吧。嗨，现在是星期六早上10点多了，今天又是超级大雾。现在这个雾的情况是这样的，但是天气预报显示我现在的 location 是这样的。觉得这个地方它因为是个海湾，然后这样狭窄的进来，如果没有很大风把雾吹散的话，这个地方很有可能就是一直都会是这种大雾天气。我们现在开车到了最远的这个端，这里是 Parks Canada 了，然后是这个叫 St. Catherine Bay， 这儿是可以看到鲸鱼的。我刚刚还有工作人员问我们是不是要上观鲸船，今天这个天咋观鲸呢？就是这儿，在 Google 上面说，肉眼大概率都能看见鲸鱼。这个天气绝了，鲸鱼放在我面前我都看不见。刚刚遇到两个人，他们刚走上来，他们说只要从这儿买票，一直走下去就能看到白鲸。这么雾的天气，刚刚那俩人说能看见，然后这个是门票的价格。我感觉人站在我对面我都看不见，他们居然能看见鲸鱼，那我7块钱花了，我下去看一探究竟。你开不开心？我们刚遇到一个中国的家长带着两个小孩，他
他们说也看到好几头鲸鱼呢，还带着鲸鱼妈妈，带着鲸鱼宝宝。我们两个现在就站在这儿静静等待，还挺冷的。就这样子的天气也不需要望远镜，反正你能看见就看见，看不见就看不见了。我们等了半个小时了，什么都没看见，只看见了一只鸟，想拍它还拍不到，它还钻下去了。唯一的成就是旁边有一只花栗鼠。别说鲸鱼了，听到船的声音都看不见船呀。我们在那个观鲸台上面站了可能有一个小时吧，有看到好像两只它们出来呼吸一下，但是比较远，然后因为雾大就肉眼看到了一下。这儿是世界上顶级的观看白鲸的 site， 观看白鲸的地点。比我们早来的几个人他们都看到白鲸了，还是好几头，我们就没有看见，完全是看运气啊。我们停车的这个上面雾已经慢慢散开了，但是它那个观鲸台在底下就还是很大雾，还是基本上能见度非常低，除非那个鲸鱼游到很岸边的地方，不然都是看不见的。哎，今天运气不佳，没有看到。我们现在准备就打道回府回魁北克城了。哎，少一只吗？我们现在回到魁北克城，把车停在了海边的一个停车场，然后这个区域叫 Oakport， 我们打算来飞一下飞机。Summer got my heart feeling lonely. Summer got my heart feeling broken. Summer got me feeling for affection. Summer got me longing for you. Cause home is where the heart is. Home is where the heart is. And home for me is wherever you are.Home is where my heart is. Home is where the heart is. And all the roads lead me back to you. Lead me back to you. Two summers ago until we first met, I wandered around in the city, it was sunset. After the wrong street, I got lost, accidentally walkingWe are now back to Quebec's old town. And this is our restaurant for tonight's dinner. It's here. The dishes are mostly wild meat, like deer and antelope. And it has a breakfast that is $49, lunch $35. We plan to eat this breakfast. This breakfast is a drink, like beer or wine, and a dessert, and a sweet and a dessert.然后这一家也是我们提前定位的，我是发了 email 给他定位的。这个是我们看的套餐，然后其实不是所有的都可以在这个价格里面选的。你看，像比如说你想咸菜选这个，就是要再加12块。我们这一次打算吃一个蜗牛，然后这个是要加8块的。然后想吃一个这个 wildly 的 creatures。这个就是，肉泥，但是它是 wild meat， 就不知道是鹿肉还是野牛肉做的。主菜的话，我是想吃这个 beef wellington， 这个也是加9块。然后它准备是 grandpa's treat， 里面有米派、米某的那个，然后还有这个是，猪腿，这个也是加9块。然后还有两个甜点可以选。这个是我点的蜗牛，上面的 cheese 好满呀，觉得这个蜗牛好好吃，它的芝士味非常的浓郁。然后上面的这个是苹果吗？对，我觉得挺好吃。这个是他点的爷爷做的饭 grandpa's treat， 我的这一份是 beef wellington， 里面是牛扒。这是我们最后的甜品了，我要的是 maple syrup pie。我这个甜品，我这个 maple syrup pie， 那必须说它一般。甜品最好吃的评价应该是它不是很甜，但这个真的是跟在吃糖一样。